卡叔遭到包夹，外线的出手，哇！超前比分的一个打板三分，还有吗？李凯越哦，哎，裁判有邵云龙，哇！裁判认为有犯规，裁判认为有犯规，哇！哇，我只能说今天双方的比赛实在是太好看了，太刺激了。裁判第一时间有响哨啊，对，不过这个哨音已经响了，是没有办法去做一个回放。打起来真的是相当刺激的一场好球，然后两边也都有各自的战术了，有非常好的运用跟发挥。哦，我们如果犯规在时间到点之后，那当然就没有罚球机会了。是。感觉球已经出去，然后篮板上这个绿色的数字还有0.1，还有0.1。对。那出手看起来是在时间到点之前，但是后面这个犯规，对，是出现在什么时候？这可能就是要靠裁判来认定。对。啊，李凯燕在上半场的个人得分表现也非常出色，有11分。